是哥帅还是哥帅？难选猴啊，BB。总有些笨蛋喜欢在这修机，我说的对吧，宝宝？机械师要飞天了，而地窖就在附近。小孩，你要往哪跑呢？你在这，對吧？呢度問佢收機喎 ，BB。頂，想救人，作死啊！嚟都嚟啦 ，BB， 咁就留低啦。中意玩啊 ，BB。噓 ，BB 啊，我喺呢度啊。仲想嚟救人 ，BB， 飛輪嗎？有意思。沒帶衝動，沒關係的，寶寶。走啦，走啦 ，BB 啊，我喺呢度啊。Surprise。喜歡嗎，寶寶？賞你的，別客氣。BB 啊，你都冇客氣啊。哈 ，BB 啊，咁大膽啊！但係唔好意思喎 ，BB， 我喺呢度啊。咁我哋下次再見啦 ，BB。